这已经是3日前的公文了，你到现在还没做主笔，父亲怎会允许你与臣子议政？你一个外嫁女的，什么时候轮到你管这些了？我现在担任的可是监理之职的嫡长主啊！你怎么敢对我这么说话？监理，父亲竟然让你担任监理，你根本不想务正，只想霸着高权为所欲为。皇庭名下的房子，你也并非真心想拆，只不过一时心血来潮，结果大家都不满意，你就更想做成此事好摆监理的谱。你什么你？一不批公文，二玩物丧志，三决策荒谬，引起众怒。你为何还有脸驳斥张杰？父亲呢？跟我去见父亲。你们还在干什么？我下去！元英，允许虽然有许多问题，但他是嫡长主，你不该当着外臣的面说他。就是啊，姐夫你也不管管他。方才郡主确实有些冒失了，但身为监理者，恪尽职守应当是本分才对吧？哟，这就护上短了啊。主上让我姐姐和我们共议减免过税一事，但该怎么做，你们都知道了吧？只有跟着我，才有你们日后的荣华富贵，明白了吗？是。这么早就考虑起日后的事儿了？姐姐这么快就被放出来了？再不出来，不知道金川要被你搅和成什么样了。我金川的事务，你怎敢带外人来此啊？我既任职于新川的九川事务司，根据九川合盟，我有资格和诸位商议如何减免过税一事。郡主，若是只靠外川的少主夫婿撑腰，如何让我等信服？是少主，却不是夫婿。我与6少主已商议合离，再无瓜葛。今日我请少主来，非是借势，而是想让少主看到，金川意在变革，日后依然是新川最有力的盟友。至于各位，如有问题，我悉皆作答。诸位都是护政司的中流砥柱，有透亮双目、玲珑心思，金川未来的路该怎么走，想必大家比我更清楚。主上，英儿，她真的能做得很好。螃蟹寒凉，所以啊，多吃点，降降火啊。你也不要太担心了，川主都把你放出来了，就说明事情还有回旋的余地。咱们慢慢来，一定有法子说服他的。我只是想不明白，我已向父亲证明，除了联姻，我还有别的用途。眼下已经清楚，两川关系不会发生改变，为何父亲还是执意不肯让我和离？或许金川主还有其他顾虑。金川主到。梅里，姑过来看看你，坐。
不用了，姑吃过了，你吃吧，坐。今日议事你做得不错啊，布政司的几个老顽固都对你赞不绝口，他们可从来没有这么夸过元旭。快吃吧。是。金川主，李薇心里有些话想跟您说。郡主是最勇敢的人，眼下却如此小心翼翼，是因为太想得到您的肯定了。我出身低微，却也过得很幸福，是因为我的父母待我很好，理解我，包容我。郡主想要的，也不外乎这些吧。刘少主，这便是你放在心尖上的人。姑现在明白你为何会中意他。不过姑的女儿既然和你结缘，就不能随意分开。父亲，我说不准就是不准。你想过没有，和离之后如何再教？若是待在家中，难道你打算孑然一身，了此余生？为何要再教？为了换取更大利益？女儿已向父亲证明，我能够维护真丝无争，为何父亲还是执意如此？荒唐啊！你知不知道被姻亲抛弃对一个女子来说，这意味着什么？我不在乎，我只想过自己想过的生活，即便千夫所指，又有何惧？你呀，其实川主在乎的，是元英郡主的将来吧？您口口声声问他，说他是否真的打算孑然一身，了此余生。若是真的把他待价而沽，是不会问出这些话的。这分明是您在为他的将来担忧啊！您也根本不在乎什么两川的关系，自始至终，您在意的也只有女儿的幸福。金川主一直不同意，其实并不是在乎利益，而是出于感情。妄加揣测。川主，郡主在新川时大病了一场，险些没了。什么？李薇，您也不必太担心，现下也没事儿。但您也知道，他素来要强，当时既要管理内务，又要着手外面的经营，一刻都不敢松懈。累到旧疾复发，却也把一切处理得很好。他是要在9天翱翔的人，为何偏要被内院的琐事困住呢？求川主给元英一个机会，他肯定可以做得很好。这么晚了还没吃饭啊？跟姑一个毛病，一忙起来就忘了吃东西。过来坐，坐。喝汤。怎么了？还要姑下旨不成？合理的是，之前只考虑到你日后的艰难，却忽略你的感受。姑
向你道歉。父亲，既然你心意已决，那就由你吧。女儿，谢过父亲。姑从来没见你笑得这么开心过。坐。女儿知道，这次是女儿让父亲失望了，日后女儿一定竭尽所能为父亲分忧。六少主跟你想了这么多法子来说服姑，姑在你心里真只是个只看重利益，一点都不知道疼惜女儿的父亲吗？女儿不是这个意思。姑知道，你与寻常女子不同，可你毕竟是个女儿啊。若是让你在场上与男子较量，会有多少难听的言语等着你？你又有多少心智去扛？没有一个父亲希望自己的女儿变成第二个自己，在外劳碌拼杀。姑只希望你平安快乐。这些话，父亲为何从来不与女儿讲？姑知道，姑的女儿绝不是攀附他人的菟丝花，而是能飞上九天翱翔的凤凰。以后，姑不会再阻拦你了，你就去做自己想做的事吧。好了，别哭了啊，快吃饭啊！吃螃蟹。哎，瞧你忘了，姑吃不了寒的，还是你吃吧。但不能吃多啊，这玩意儿性寒，吃多了不好。姑帮你剥。